大家好，今天是2021年的4月5日。今天的视频主要是用 Safeway 的 Rewards 加油实战。我以前有个视频讲如何用美国超市的 Rewards 省钱买菜和加油。那大家如果有兴趣的话，可以在我频道这个信用卡的播放列表里面找一下这个视频。那前段时间我在Washington DC 旅游，然后用 Safeway 的 Rewards 在 Axon Mobile 加了次油，然后下面这个视频就是给大家演示一下如何用这个 Safeway 的 Rewards 加油省1块钱每加仑。大家好，今天出来拍一个外景节目，是那个用Safeway 的点数来加油。按照今天的87号的油呢是2.99块，然后我们怎么样把它减1块钱？然后我们呢首先点的 Loyalty Program，然后呢用 Safeway。然后呢，就enter loyalty number 啊，或者是刷 Safeway 卡，Safeway 卡我今天没带，我只要把我的电话号码输进去就可以了。好，我已经输进去了。然后他说要不要减一加仑呢？要不减1块钱每加仑啊？我点 yes。然后呢，这里就可以看见是1.99块了。又选择这个1.99块的87号加，87号油啊。那最后是加了12.436加仑，然后花了24.86块，那这个油价是1.999，就是2块钱每加仑了。那大家如果觉得我这个视频有意思的话呢？请点赞并且订阅，谢谢大家。